团发布了第三届非遗相声大会的名单和时间预告，第三届相声非遗大会即将粉墨登场了。当然，一如既往的，没有德云社，没有郭德纲，因为参演的艺术家们都有正式单位，宣称是一年一度的相声界群星盛会，华丽绽放。2021最令人捧腹开怀的欢乐集结号即将吹响，演出的时间是10月29日到11月1日。相声非遗大会即将在福田举办，共计4天4场演出。顾名思义，非遗相声大会就是向相声圈的广大从业者宣传非遗相声文化，弘扬非遗相声精神，把中国传统相声艺术文化发扬光大，这也是相声界的一个大事儿。诸多相声名家纷纷亮相，足见对这次演出的重视。令人遗憾的是，非遗相声的继承人马志明先生再次缺席了这次相声大会，未免有些美中不足。在公布的剧照中，老中青三代相声演员齐聚，德云社退出的演员何云伟和李菁在照片中分列两边，可见关系依旧没有得到缓解。如果两人能够在这一次的演出中合作，估计也会是最大的看点之一。只是多年关系冷淡，即使合作也未免生疏，再也没有当年的默契。这张剧照也可以看出主流相声大腕们的排名次序，这是按照行业影响力来排列的。第一名姜昆稳居 C 位的相声名家，年轻时候的姜昆作品前卫大胆，引领一时之风骚，在很短的时间内名满华夏，成为炙手可热的年轻相声演员。上个世纪90年代，相声行业逐渐陷入低谷，但是姜昆的影响力却与日俱增。1998年，一本自传《笑面人生》当年销量突破45万，这还是在盗版猖獗的情况下取得如此不俗的成绩。随着德云社的崛起，郭德纲对相声普及，对姜昆为代表提倡新相声的演员造成了相当程度的冲击。姜昆的这一代演员基本上都是半路出家，没有什么基本功，面对郭德纲提出的相声标准肯定都不达标，再加上所谓的雅俗之争，姜昆的人气逐渐低迷。但是不要忘记，曾经的他也是相声界最新锐的演员。第二位，冯巩，转行小品战绩卓著的相声演员。冯巩和牛群的裂穴是相声行业的损失，这两位的作品堪称雅俗共赏，兼具幽默性和讽刺性，小偷公司是其中不可多得的经典之作。随着搭档的离开，相声的低迷，冯巩及时转行成小品演员，并且成为春晚的常客。每年春节那句“观众朋友们，我想死你们了”，缺了这句话，总觉得春节少了点什么。与往届相声大会一样，这次参加的团队几乎包含了大部分的专业院团，比如中国广播说唱团、中国铁路文工团、中国广播艺术团、北京曲艺团、西安曲艺团等，唯独没有德云社。其实德云社不参加这样的同行聚会已经是大家默认的事实了，理由嘛，大家也心照不宣的不去解释，但网友心里都清楚，估计两边众人的心里也清楚。奇怪的是，从德云社出来的李菁和何云伟却是大家追捧的香饽饽，这次相声大会两人都被邀请参加了。按道理说，这两人已经很久没有什么新作品出来了，但两人的相声水平依然被大家认可，哪怕两人是德云社的相声路子。由此可见，郭德纲和主流之间的隔阂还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来解释。郭德纲也好，姜昆也好，两人其实并没有多大的仇，都是各自领域的执拗儿者。
心胸和思虑都是常人想不到的，两人其实早就想合作了。德云社如今的影响力和人气，主流相声团体是非常需要借鉴和吸纳，而曲艺协会制定的相声发展道路和方向也是德云社需要了解和探讨。郭德纲和姜昆老师之所以闹这么僵，还是两人都被架得太高。姜昆老师被自己的地位和口碑束缚，哪怕明知道德云社变好，郭德纲有实力，但就是放不下身段去谈合作。而郭德纲更是被自己早年间的狠话反噬，觉得自己是几百号人的师傅了，没道理低三下四去蹭曲艺协会。像这次非遗相声大会这样的节目，郭德纲想参加没人邀请，主流想邀请没人敢说，观众想看德云社就去骂主流，而非遗相声文化少了郭德纲注定是个遗憾。主流相声每年都会有非遗相声大会，而德云社有每年的开箱封箱，有点分庭抗礼的意思。相声作为一种文化，需要大家共同努力合作，而不是对抗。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在下次非遗相声大会看到完整的中国相声。